6.9块。啊，那是挺便宜。花生米来点。4.9块便宜。那便宜。是吧？咱家没有大榴莲，16块吧。哎，这挺好。买一块肉啊？啊，不吃。多少钱一斤？10块。哎呀妈！没有排骨吗？有前排。前排的前排大骨头啊？前排有两个肋的，还有两个大骨头脖子那嘎子。多少钱一斤呢？3块。那就买呗吧，买呗，那么便宜。买饭菜。啊。这块呀。啊。哎呀，行啊，这个。行。啊。这挺便宜啊。刚买。行。这顶上叫二锅头多，这各种二锅头。你买一盒这个，完他送哪个呢？我看看。这个大的有吗？乌黑亮丽啊，这个那就这个呗。对，买它送它。我啊，得捆上哈。对，不捆上它不知道。99.9块，田羔羊9.9块啊。今天这没少消费，我妈没来，我妈在家洗衣服呢。爸，你抽个一等奖。抽个一等奖，那么容易吗？好好抽抽吧。我拿五个。俩纪念奖。对，750。你抓4个。抓4个哈。对，我有9个。我抓3个，我1个。纪念奖。2个。纪念奖。啊，能不能抽着？我就6张的。谢谢。抓个啥呀，爸？纪念奖，啊，纪念奖，都是纪念奖。啊？啥玩意？你抽啥呀？抽个水壶。这啥呀？这个不叫纪念奖，这个。我这全是纪念奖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这是业绩不干我啊。湿巾。什么玩意儿？这是湿巾。湿巾呢？嗯呢。我给你把子呀，妈。不用，你起来。我爸没羊剁。哎呀妈！这刀子主要它不坏就行。你剁你做不准，剁不准到时候那骨头碎。这个不对。这个也不要。哎呀妈，这还能吃一顿哈。嗯。少吃点肉就是不高那些。一家吃2块就行。嗯，不用吃那么多。这剁真标准，都那么大块。哪都那么大块。哎呀，没上多少。那俩虚头巴脑的。你那手，哎呀妈呀！手不有劲，哎，你那手啊，啥手啊手？熟着呢。哎呀我的妈！这急了咕噜的。这家伙。好嘞。炖这些，留那些。嗯，少吃点肉就行。各家剁的没有那骨头渣子，有的那菜板呢，它不是那种是菜板了，它有骨头渣子。木头渣子。木头渣子的。嗯。你成难整的。哎哎哎！
真有嘴，天天就行，我一会儿得冲呢。这个超市不适合总监，总监到这都不好意思讲。哎呀，听一听，总监老师，买点料酒。高压锅还是高铁锅？高铁锅，不高他炖。一口就嘎嘎香，嘎嘎香。今天来个大白鱼。红的，来水。再多添点水啊妈。嗯。那得多添点。炖的一个来点儿呢。嗯。来点盐。小盐儿。来吧，扣上。大点火开炖。大火。等会儿开了再小火。淀粉，八分开的水，放点芡，这水说叫芡的，哎，马上挺黏呢，那必须的，外头兑点生粉，就兑的是土豆淀粉，都是土豆淀粉，我和吧，你和啥不用，就我整。跟那些包粉面饺子差不多，那一个性质，挺好啊。嗯，这还有啥不好？好了，哎，往这放一会儿，哎，放几分钟完了再油就开锅了，挺好。哎呀，这家伙。高那些汤是剩这点了，行吧，这太行了啊，总监，行，我这刚才让我怼点老抽里，这玩意熟的快，下涮火锅那么长时间，一会儿就熟。这碗得带点汤。嗯。好了，小点火，关火了。倒点葱蒜。关火了，好吗？嗯，葱蒜倒点。这就黏糊了。好了，不用汤太干了不行。太干到时候黏哈。嗯。哎呀。哎，这个。好嘞。哎呀，这挺漂亮。我爸关键那狼牙整的好。嗯，漂亮，没这相当漂亮了。没这水呢，还了得。嗯。再来点葱花，点缀一下。哎呦，整虚了这家伙。哎呀，这些凉菜都。哎呀，这是我爸准备的。嗯。黄瓜、干豆腐、小白菜、土豆丝儿。嗯。他就愿整这样的。好嘞，行，管吃管添。嗯，走。这三号子喝酒没事儿哈？那啥事儿？光吃呗啊！还有别的呢吗？嗨，Hello，我是胖妞。俺们门口新开大超市，整挺好，花好百。是呀。那个，我妈没去，我妈不愿意上这场合，这场合小挤的。我爸整的粉耗子，我妈炖的排骨。那个十三块几？十三块八。十三块八一斤，嗯，买小半扇儿，挺好。挺便宜的哈。过两天还能吃一顿，留点儿，开饭，开饭，来磕巴吧。嗯，吃。都饿了，尝尝粉耗子。嗯。这是纯手工粉耗子。哼。啊。那不纯手工，你咋整的？我就高点老头，你看有菜颜色给你找的多好，就是行。
排骨挺烂的。哎，这粉蒿炖排骨是真香，真好吃。你笑吧，这粉蒿子还一点不顺疼，是吧？嗯，这玩意不顺疼，它不像那个粉条啥的顺疼。嗯，你这玩意就是面长不好，软硬度，你要硬了吧，吃它有硬心的咬不动。你要是太软了，一炖它就化条了，它就顺畅了。在东北叫粉蒿子、嗯，其实就是粉，咋说呢？这粉皮是不是？嗯，就是那玩意儿，就是淀粉做的。嗯，淀粉做的。粉蒿子跟粉皮的区别就是厚，嗯，厚薄。涮火锅，在老家的时候涮火锅都这玩意儿，还有空心的那种。嗯。那你要吗？脆骨？我这有，我要。这里头我看做的时候，我看不少脆骨呢。一大块，嚯，脆排骨。那是这个猪的上半身的软肋。上边是脖肉是吧？对呀、啊，软肋它有脆骨，硬肋就没有脆骨。硬肋也有，有的硬肋脆骨不好。吃饭还动说个人呢，还你泡汤吗？我不泡。哎呀，我泡点了。你看吧，这个汤真可好了，黏糊的，是吧？嗯。我打工，我看我们那个科室那个小姑娘买的黄焖鸡米饭，嗯，搞几个香菇，几个土豆，做点辣椒，没有鸡，有几个鸡肉啊？有鸡肉，你吃过吗？没吃过。嗯，我爸，我没吃，他们吃不了了，那个瞅子都愿意吃了，完了给我了，嘿嘿。我说大师傅，这给你呗，你看看这黄焖鸡米饭，不干你做的。我说不行，人这是牌子，黄焖鸡米饭。我说啥牌子？他们点外卖中。这块，给我吧。我可是吃不灵了。这你能吃两吗？这个吃不了。嗯。你看那里头都是筋，是不是啊？我爸愿意吃啥？吃东西你也得有。也得动脑，也非常繁琐。你啥事情你就得动脑的，稀里糊涂的，你还能啥能整明白？啥也整不明白。你那脑袋吧，它都用这上了，我不往这上用。用哪上你都得用，你每走一步道你都得学习，都得用脑袋。那啥不都得用？你不适应吃大脆骨。我看 你就适应吃这样的吗？对，顺溜的。我看你啥都适应吃，吃这样的，这粉蒿都搞理好了啊。嗯，还不够吃这老些，那里头还有呢。有、哦，嗯，热胀冷缩这玩意儿，嗯，是不是？行啊，你吃这些正好，别吃太多。咱们这两天咱家开粉房，那咱不就是那粉条子下锅拍，高手打瓢的时候拍下锅的时候。都胀下来了，嗯，完了，高粱水一拔，当时抽了。嗯。你先我买个瓢吧。买瓢干啥？你还漏碗？买瓢打点粉条啊。吃点水粉啥的。那样你得打芡来捂的，那可不像这个就这么能转，那可不。那得是稀，是不是？啊。那得是稀。我二姨家漏碗，我瞅过，那玩意可稀可稀的了。那面出来的稀，它不得稀啊？它那个不是说那啥水，凉水和面是不是？那咋的？也是热水和面。那玩意可不好做。那玩意也像那啥的打芡。我爷现在没活着，我要活着的话找我爷。哎、你找我爷，我做粉条吃。你为了吃，把你爷子整活了。那芡你打深一点都不行。那还是你的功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可真会唠。隔也不能漏。不是，那你说你这我一天都没二十多年。这个玩意儿不知道是咋起呀、啊。
这那个不叫大白熊吗？这个估计叫小白熊。小白熊了哟。小白熊。还没小白熊。你看，大的叫大白熊，小的被叫小白熊。哎，我爸他没了。哎，我来。嗯，这啥？这啥好像比那钱。比那钱。这个孙子。你这俩岁了，你的这个你的吧，我要一块钱，这个你的，我要这个得了。这骨头这我这不吃呢吗？那我这里还有。今天这家伙真算造的，光盘行动啊！光盘行动也正好，今天正好。嗯，来吧。哎。一顿多吃两块肉你就胖了。嗯，我吃三块也不胖。对。那、我说哥，你这都吃多长时间了？那也没胖，我还这玩意儿。你看我妈这样，也是进过派出所的人。哈哈哈哈哈！有这不容易了吗？那你是原告。那你是啥好事啊？还进过派出所的人？不原告吗？你得分原告被告。你进过派出所人都不是什么好人。我爸还进过派出所。别说你爸更搞笑。一提我爸都乐死了。妈呀！被呛着。上派出所那不那啥呢？哎呀，没等于问你，没有说。不是他得问，他不知道干啥。问其实真是，一辈子就进过一回派出所，是吧？那还能总去？我们俩一家一回，一家一回，不行不行，一个是原告，一个是被告。那不是当地。吃你看，还没有硬心呢。嗯。还是熟透了。特别好。整的就好吃。紧的咸的，你那玩意。不是咸，你看你吃的这东西，你做出来你得，你吃的它得受吃。咸。干杯呀！干杯！干杯！嗯。干杯，跟大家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哎呀！哎呀，这个饱了。今天吃挺饱，八点半，一会儿还上去溜达一圈儿。嗯。这咋一天老充实了？现在过的，是不是、啊？嗯、早点睡觉，完了之后明天继续。累的咱就不走不去了嘛。那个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明天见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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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